行程，说等一下我要跟陈时中部长这边来开会，那有要跟他谈些什么吗？因为昨天柯市长晚上在直播的时候，他吓了一大跳，说：“没有人跟他讲要讲什么，他很怕重演当年前阵子那种淮南惨案，就是他被呛爆那一些。他您知道今天开会的主题是什么吗？有预计跟他讲些什么吗？”我目前还不了解主题是什么，不过我一直觉得能够大家都沟通，然后尤其北北基桃用跨区域的方式来做好联合，在转型过程当中从清零的观念要变成病毒共存，在很多的步骤的方向上，因为是一个共同生活圈的观念，尤其像北北基基本上都是一个共同生活圈。我常常说新北的人也有人都在台北上班，那台北的人很多在这里上班以外，也有很多到新北来上班或是寄住在新北，那这样一个共同生活圈的观念里面，所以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个确诊的一个环境的状况里面，有时候我们就看到外县市到我们新北来确诊的都占了30%到40%。其实我们面对一个转型过程当中，我们要有一个区域联防的概念，让区域联防的步骤是一致性的，所以这才是我们如何大家同心齐力，然后跟中央大家一起并肩作战。那更重要的是，每个区域的状况不一样，每个区域有每一个区域的步调，啊，如何在同一个步调方面上，大家彼此能够一起共同的去调整，那让我们在防疫在转弯的过程当中会非常的顺畅。这次我们大家要一起面对、一起解决的问题。其实我一直都是跟中央一直在沟通，很多是因为在转弯的过程当中，每一个地区都要去共同面对很多的议题，那沟通才可以一起面对解决问题。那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不管是我提出来的居家快筛加强自主健康管理这样一个方式，或是别人提出来的以筛代隔，其实这个都是含义大同小异。那中央现在是提出一个三阶段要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在转换过程当中如何大家共同来面对，然后这个速度到底要快还是慢，我一直觉得我们大家好好要去进思考。每个地方的状况不但不一样，像新北如果没有快速的启动首创的居家照护，光我们今天的居家照护在瞬间已经达到4221名，那想想看，我们人已经在解隔了，如果我在前两天才启动，那这样子对我们的整体的后端的医疗量能是不好的，会让我们短时间里面医疗量能就会呈现大量去占到医疗量能。所以有时候是及早部署，及早大家把它做好，总比临时再来说做这件事还好。所以我常常很早就会跟中央做一个私下的建议，这个开始要做好这些准备了，所以这些准备绝对是善意的。那我相信指挥中心也都会听到我们，不管是我们同仁的沟通，或是我们跟指挥官的沟通，大家都是很善意，希望把事情做好，善意一起面对才是解决问题最重要的方向。这样子来看一件事情，有很多在执行的细项里面包罗万象，那包罗万象，我们在执行的过程当中难免有些在第一线的同仁也会碰到一些相对的困难，那这些困难我一直觉得我们可以用很多的方式去解决以外，更重要要互相体谅对方，然后包容对方，而且把防疫做到位，用这样一个方式大家一起面对了。好，所以我想这个陈部长也是想把问题解决的人啊，他也不是有意的了，好不好？好，现在疫情持续紧绷，推荐给大家可以使用我们旺旺水神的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如果您的空间比较大，大约有8坪的话，那么可以选择这一组。好，如果你会说你的空间比较小啊，推荐给大家另外一组80ml的容量的雾化器。在哪里购买呢？就是到我们快点购网站上头就能够买得到。